没音效，没灵魂，怎么样才有灵魂？先收好音效吧。所谓的音效里面有一些像人声跟综艺的部分，这边有常用的音效，你把它收集完了之后，变成你的这边的音效库，其实收起来是很重要的。好，那这是什么样的状况呢？我们来说明一下。你每次在做音乐的时候，你有想要让这边有魔法的感觉啊，等等的感觉，其实你剪完片的时候，你没有透过文字再加它一个效果的话，它就不会有一个所谓的尿点或者是感觉点出来。好，那这时候呢，你就会透过常去做收集。好，那我们来说明一下，你的基本功要做什么样的事情呢？你第一件事情要把你觉得你的个人品牌特色的风格，你常常做的东西要收集起来。那它是属于音乐的话，就是在音档当中。好，音档完了之后，你看一下，它这边有个东西叫做音效。好，我们点进去。那我先来带大家，如果你的个人特色是有什么东西，怎么去做收的动作？如果我们是常常在做所谓的人在讲事情的话，它都是跟人声会常有到关系的。所以你有很多这边人的声音啊，像 surprise，搞错了，再来，然后等等真香，好等等东西，你可以去听完了之后，如果喜欢，把右边打上星号，然后把这个地方你常常觉得讲话的时候，你好像有个人在跟你做对答，那这样子就有它的效果，这个地方都出来了。好，那这边做完呢，其实我觉得个人第二个常说的话有很综艺。那综艺的部分呢，你常常说，像小鼓啊，等等等等等等这些事情，你可以去把你自己常喜欢的这个东西，像这种东西都常常会用到，你可以把你喜欢的这些东西收起来，你就把它听了一轮。好，那第三个我觉得常常用到的话，如果说以那状况而言来讲的话，魔法的部分来讲的话，它可能有 bling 闪亮的这种感觉啊，你可以听听看这是什么声音。好，光的感觉，魔法的感觉，所以你这边都可以去把它收起来，当然一定要听过了。所以你听完了之后，你就会收藏起来，这边就很快就有了。那这时候怎么来做使用呢？例如你看我这样听一听，然后这边转场，我就觉得它有写魔法 bling 的感觉，你这时候就马上调音效。你一定想法，我就不会再去这边找了，我就到收藏里面，套感觉喜欢什么，我觉得这个喜欢，那就听看没问题，就直接按使用，它就丢进来，噔噔噔噔噔，你看这样是不是感觉就出来了？好，那整个环境做出来完了之后呢，我们声音的大小声就记得要调一下。如果你觉得这个太大声，然后你就要把音量再把它调下来，让它所谓不会把它盖过你的整个的气氛情绪。所以现在目前就跟大家讲一下，在于音效这个地方是耳朵的部分，怎么样去让我的味道更出来的做法哦，大家试试看哦，很好用哦，一定要收起来。